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贝乐财经。我们先来看数据。美国商务部公布了去年四季度美国 GDP 的二读数据，意外下修，年率调整为增长 2.7%， 弱于上月公布的初值 2.9% 和三季度的 3.2%。 该数据被意外下修，市场原本预计二读数值不会做出调整。有分析指出，美国楼市走弱明显对经济增长造成拖累，美国消费者支出放缓是一个潜在的危险信号。作为经济的主要引擎，支出减速暗示新的一年开局不佳。标普全球市场智库周二估计，今年一季度美国 GDP 将萎缩 0.5%， 预计全年 GDP 仅增长 0.7%。 有人称，经济略微降温对风险资产或为好消息，既增加了美联储放缓加息步伐的理由，也抬升了经济软着陆而非硬着陆的希望。不过，经济活动强劲和通胀降温进展慢于此前预期，可能迫使美联储的加息时间比预期更久。美国至2月18日当周初请失业金人数录得 19.2 万人，为2023年1月28日当周以来的新低。股市大跌卷土重来，美债收益率最近几日一直在攀升。过去一个月，基准十年期美债收益率已回升至 3.9% 的上方。这意味着债券市场终于感受到了美联储关于利率的鹰派信息。我们说过，整个11月金融状况都在收紧，随后在1月和2月有所放松。在全球范围内，中央银行又开始向全球金融市场增加流动性。这种从紧缩到宽松的转变与最近市场的走势相吻合。而在美股过去几轮反弹中，利率飙升屡屡被证明是致命的弱点。股债走势背离是一种可能不可持续的发展。关键的风险是，去年的情况可能重演。高盛建议对风险资产进行防御性配置，包括买入看跌期权和增持现金。同时，由于对利率上升的预期，也对债券采取减持头寸。上面提到了流动性，但就金融条件的改善而言，是否有足够的基础来支持新的牛市？牛市需要的是规模化的新增入场资金，那么新的边际新增资金从哪里来呢？随着财政部在美联储提取 TAG 余额，流动性条件可能开始改善，但这可能即将发生变化。因为在债务上限协议达成后，财政部将再次开始建立其现金余额。有观众提问原油和天然气，我们这里简单说一下。高盛和大摩纷纷下调了油价预期，在美联储加息预期逐渐强化的压力下，国际油价屡屡受挫。大摩在报告中指出，今年全球石油消费量预计将增加约每日190万桶，高于此前预测的每日140万桶。大摩把油价从每桶110美元下调至每桶95美元。该行认为，第一季度供应过剩，第二季度市场均衡，下半年会出现供应短缺，但程度小于先前的预期。但从宏观的角度来看，WTI 原油价格未获利好支持，却遭美元走强、情绪恶化的打击。尽管近期经济数据以及需求方面似乎都出现了有利于 WTI 原油价格的消息，但油价近一周多来跌跌不休，并且随着风险偏好的恶化跌势还在继续。最近经济数据的表现正在印证此前 IMF 等机构预计的经济改善。周二公布的 PMI 数据表明，全球主要经济体复苏超预期，经济更快的改善支持原油需求的增长。欧佩克秘书长在上周表示，预计2023年全球石油需求将超过疫情前的水平。而上周 IEA 也提高了全球原油的需求预测，2023年全球原油需求要将增长每日200万桶，达到每日 1.019 亿桶。另外，俄罗斯已经宣称将在3月份削减本国原油产量每日50万桶，但沙特能源部长却表示，欧佩克加计划在今年剩余的时间内坚持去年底达成的一项原油协议，暗示不会增加产量以弥补俄罗斯的减产缺口。所以供需基本面消息看起来非常有利于 WTI 的原油价格，但事实却是另一番景象。 WTI 原油价格自上周最高点每桶80美元的上方已经回落至每桶75美元的下方。必须指出的是，美国 IEA 库存的连续增加可能表明原油供需基本面并不像近期消息反映的那么美好。截至上周的数据显示， EIA 原油库存已经录得连续八周增长，而总库存规模也升至了2021年6月以来的新高。
本周五 EIA 将公布最新的库存数据，如果数据表明库存继续累积，毫无疑问，市场将担忧原油市场向供过于求的方向发展，将不利于 WTI 的原油价格。而天然气的情况更加复杂，但逻辑是一样的。目前主要还是看库存情况。EIA 天然气报告，截至2月17日当周，美国天然气库存总量为21950亿立方英尺，较此前一周减少了710亿立方英尺。而天然气近两天的强劲反弹，主要还是12月下旬美西天气同比大幅转冷所驱动的。新一轮冬季风暴席卷美国，近30个州处于预警之下。美国国家气象局22日发布的最新消息称，这场大规模冬季风暴将在接下来的一两天内继续对美国本土大部分地区造成影响。未来几天，危险的寒流将影响美国北部大部分地区。中长期来看，美国天然气市场从9月开始供大于求的现象比较明显，并且明年的产量还会继续增加。一旦今年冬天挺过去了，明年的气价只会更加看跌。当然，未来天然气还需要看欧洲的补库存情况，而且会不会迎来一波大的逼空行情，这个就不知道了。如果参与的话，一定要带好止损，否则波动太大。下面我们来看个股。莫德纳发布财报，和之前预料的差不多，新冠疫苗需求大幅下降，莫德纳第四季度营收利润急剧缩水，营收同比下降30%，净利润同比下降了70%。随着新冠大流行进入了第四年，全球大多数人都接种了疫苗和加强针，人们对疫苗的需求大幅下降，而莫德纳目前唯一的产品仍然是新冠疫苗，这导致其业绩出现了跳水。同样，竞争对手辉瑞也预测其新冠产品的销售额将大幅下滑。另外，美国政府预计最早将于今年夏天停止购买和提供新冠疫苗，让美国人通过保险公司或自掏腰包获得疫苗。对此，该公司正考虑将其新冠疫苗在美国的价格定在每剂110至130美元之间，不知道在这个价格下会有多少美国民众愿意接受。当然，面对当前的困境，莫德纳也在积极地寻求突破，寻求和其他公司的合作，开发其他药物。此外，投资者也在关注莫德纳针对流感和呼吸道的疫苗。该公司计划在今年上半年向 FDA 提交批准申请，如果该疫苗获得批准，可能在2024年初上市。股价继续弱势，或许回购可以维持一下，但也算是杯水车薪了。最后我们来看一下今天风光无限的英伟达。英伟达大涨，具体的就不说了，下面我们来说重点。首先，业绩及指引均超市场预期。分业务来看，四季度数据中心业绩同比增 11% 超预期，但放缓了。游戏业务收入有所回升，高性能游戏和汽车业务将推动英伟达持续增长。其次， OpenAI 已采用约 2.5 万颗英伟达 GPU 来满足其当前的服务器需求，且规模还在持续的扩增中。业内预计，微软、谷歌等硅谷大厂也将同步加大向英伟达的采购力度。英伟达表示将把人工智能作为一项云服务推出，帮助企业定制 AI 模型。公司新款 AI 超级电脑也已全面投产，更多的细节将在3月份的英伟达开发者大会上讨论。总体来看，英伟达的这次财报满眼都是 AI， 被称为行业内最好的 AI 销售人员。关于这次财报，有人统计在短短数分钟内，英伟达提到了23次 AI。 对于相关个股而言，人工智能军备竞赛已经打响了， ChatGPT 对于高端芯片的需求增加会拉动芯片均价，可以提供 GPU 或 CPU 加 FPGA 的芯片厂商即将迎来蓝海市场。在 AI 生产方面，部分科技公司或考虑使用替代芯片以降低成本。英伟达的 A100 GPU 的平均售价约为10000美元，而去年3月发布的 H100 的平均售价约为2.5万美元。因此，部分科技公司可能会使用替代芯片，比如使用 AMD 的 MI300 可以尽可能的降低成本。然而，优势的摆钟可能会朝英伟达的方向摆动，当然风险也肯定存在，例如大规模客户减需、库存问题以及资本支出增加等等。 AMD 近日接到了不少客户的急单，并向台积电扩大了拉货力道，苹果同样也扩大了其 AI 芯片的下单规模。受到 AI 芯片等订单的推动，
台积电5纳米及4纳米产能利用率开始回升，台积电的业绩有望在第一季度落地，第二季度将开始攀升，第三季度或将回到旺季水平。机构估计，在 ChatGPT 应用大规模商用初期， AI 芯片行业有望创造$20亿左右的市场空间。此外，今天有消息称，拜登政府本周启动规模$530亿的芯片法案计划，其中大约$390亿用于晶圆厂以及材料和设备工厂的制造补贴，还有$132亿用于研发和劳动力培训，具体的实施细节会于下周公布。总之，今天芯片股的表现受到了双重驱动，一个是 AI， 一个是芯片法案的落地预期。这里多说一句， AMD 和英伟达可以投资的原因，一方面是他们在芯片领域逐渐拥有了自己的座位，而且因为半导体的行业足够大，所以彼此之间都在往外拓新的时候产生内卷的程度有限。另外一个方面就是这两家公司都很懂华尔街，他们非常会迎合整个华尔街的需求，迎合整个资本市场的需求，特别是英伟达能造梦的能力强，一直给投资者展示显眼的数据，带给投资者惊喜，超越投资者定的目标。这种能造梦的能力是资本方非常喜欢听到的故事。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由于交易员预计市场会进一步下行，目前市场整体处于避险的模式，因为相对于美国国债，风险回报已经变得毫无吸引力。本周还有一个财报值得关注，时间已经定了。伯克希尔哈萨维公司将于周六上午发布2022年财报，同时发布的还有巴菲特致股东信。伯克希尔的组合继续强化转型之路，各种细节值得解读，也会被资本市场关注。另外，伯克希尔公司计划5月6日召开年度股东会，会不会出现交班的情况呢？这年头啥事情都有可能发生。种种迹象显示，要么是93岁的巴菲特90岁学吹打，大胆的革新自己，要么就是伯克希尔已经提前进入到了后巴菲特时代。那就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最后祝大家操作顺利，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希望有缘我们下次再见，拜拜。